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位是酒店新任命的副总经理伍先宇先生。伍先生曾经是香港半岛大酒店的副总经理。伍先生，你给大家说几句。各位好，我是伍先宇，今后将同大家一起共事，还请多多关照。你好。你好，厨师长范希。啊，请多关照。哎，你好。哎，你好，我叫郑金泰，副厨师长。请多关照。哎，你好。你好。喂，啊，有事吗？到底有什么事？那好，我们一会儿酒吧见，好吗？嗯。人人都在称赞你，郑金泰。尤其是你职员，对你更是倍加赞赏。谢谢你过奖。我这个人啊，野心勃勃，我很想把我们酒店搞成中国知名的酒店之一。哇，太棒了！还想请你多多帮忙啊。湘兄，我一定会尽力而为的。有什么想法，可以直接向我汇报，我可以直接沟通。我会的，我会的。结婚了吗？嗯，还没。不过，马上马上要结了。是吗？那得恭喜你。哎呀，谢谢。怎么还有约会啊？没有没有，还好。没关系的，如果有事情的话，你可以先走。郑军不用，我们还可以聊一下。没关系的，你有事可以先走。那我先告诉你啊。哎，真的那么急吗？其实还好。你去忙，你去忙，好吧。再见，伍先生啊，再见。哎，伙计。欢迎光临。郑金泰先生刚刚离开了。是吗？我来这儿还有别的约会。哦，那祝您晚上愉快，马丁。嗯，稍等。还记得我吗？我们曾在街上遇到过。记得。不好意思，你是一个人吗？一会儿，我还有个朋友要来。
哦，原来如此。我最近一直都在练习啊，但水平不知道怎么样。我现在弹给你听，如果弹得不好的话，你要马上止声啊。好。OK。很喜欢巴赫没有伴奏的大提琴曲，希望有机会能听到你的演奏。你怎么了？你跟我一个朋友长得实在太像了。哦，是吗？能跟我说一下他是个怎样的人吗？他是我很久以前认识的一个朋友。你女儿长得很漂亮，但对于这个女儿，我不是个好父亲啊。我和她妈妈3年前分手了。啊，真的不好意思，刚认识就跟你谈这些烦心的事情。嗯，没关系。你这人很随和。是不是很多人都很容易和你讲一些知心的话呀？不好意思，你结婚了吗？没有。是不是因为你太漂亮了，很多人都不敢接近你啊？不好意思，我接个电话。喂，啊，琳琳啊，啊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爸爸马上回来啊，好，拜拜。不好意思，我得走了。再见。再见。哎呀！先生，请等一下。啊，对不起。真的不好意思，太感谢了。对了，刚刚聊了这么久，都没有问你的名字。我叫武贤宇，你？我叫李少荣。李少荣。啊，那好，再见。谢谢啊。刚那个人是谁啊？哦，以前的老朋友。老朋友？
你饭店工作怎么样？习不习惯呢？没问题，我最受你之间欢迎。 回来了，哎，你俩练练这个吧，嗯，要结婚了，更要注意体型哦。我不想练。姐姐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和金泰哥吵架了？这怎么可能呢？金泰怎么会和姐姐吵架呢？金泰对姐姐你可是唯命是从的。我先去睡了。 喂，是我，小金泰。金泰，如果你明天有空的话，我想跟你谈谈结婚的事。好，明天排练结束以后，我就有时间了。嗯，你也一样，祝你做个好梦。 副总你好，哇，小兰越来越漂亮了。谢谢你，副总。哦，对了，我叫你帮我问那个乐队，你帮我问了吗？问了，资料放在您桌上了。啊，谢谢啊。不谢。